我用这几伐木取材，我们帮你搞定啦。每一只都是3×3×25公分，负责引火、木屑、火柴和烤火炉。木屑给它倒下去，火柴给它靠下去，木材给它放下去。1只、2只、3只，有什么好吃的？加入小伙伴，火焰变色粉，给它点颜色瞧瞧。太有气氛了吧，太酷了吧！这也是本店热卖品之一，买1包酷烂全场。